大家好，我是傻姐。你猜这是什么？这是妈妈今天在村旁的松树下摘的鸡脚菇，是一种真菌蘑菇。妈妈说她从小就吃，比买的香菇还要好吃。这种鸡脚菇通体白色，这是因为昨晚放在冰箱一晚上才变成了黑色的。现在超市里的绿叶菜都很贵，妈妈说用它炒一盘下酒菜，好吃又省钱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懂分辨的话，千万别随便采摘哦。油锅加热，葱姜爆香，放入鸡脚菇，大火爆炒，加入味极鲜、蚝油，翻炒出香味儿。没有韭菜，我们用韭菜苔代替，这样更出味儿。翻炒均匀出锅，这样做的鸡脚菇可香了，比肉还好吃，下酒又下饭。喜欢的朋友遇到千万别错过哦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